我再也没有姐姐了，你快走吧。姐，你干嘛？快回来！回来！姐，芷溪会永远保护颜的，这一次一定不会食言。姐。我把姐姐丢在了天上，姐姐一定很怪我吧？芷溪，你做你的自己最爱的，死也不悔。姐姐，下辈子我们还要做姐妹，到时候我做姐姐，我来保护你，让你一生。小红书。